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鱼老师，我在西班牙巴塞罗那小鱼学院任教的刘石汉。今天是中秋节，我朗诵一首《水调歌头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《水调歌头》宋·苏轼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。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。转朱阁，低绮户，照胡眠。不应有恨，何事长向别事缘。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，此事古难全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朗读：吴雅琪。